枕头最关键的作用不是枕头，而是枕脖子。传统的枕头充其量只能用来枕头，而脖子那块是悬空的。好的枕头是能够托起脖子的。这款艾草枕由两部分组成，组合起来能稳稳地托住头和脖子。为什么古人睡六个小时就够了，而洋人都说要睡八个小时？那是因为现代人把枕头的概念都弄错了。传统枕头设计没有针对性的支撑脖子，而是分摊式的托住整个脑袋，这样睡觉时很容易因为姿势不对或者枕头硬度高度不适导致睡眠质量降低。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艾草组合枕，这款枕头外观设计是依照人体工学把传统枕头一分为二，圆柱枕支撑脖子，方形枕托住头部重量。睁大你的眼睛看好了，这才是真正的艾草组合枕，今天工厂直发，每人仅限一单，还没下单呢抓紧时间了。圆柱枕很好的托起脖子，方形枕使头部更加舒适，枕上它再也不会因睡觉时脖子悬空越睡越难受了。填充物为伏牛山三年陈艾草，外套棉麻老粗布，淡淡艾草香，柔软更亲肤，脖子舒服了干啥都有精神。我们承诺不好用包退，买贵了包退，心情不好也给您退全款，需要的朋友赶紧下单吧。